两个纸杯加上橡皮筋就可以达到飞行的梦想，不要光碟片，最后竟然会变成陀螺。这些只要稍微动动脑筋就可以完成的科学玩具，暑假期间有50多个小朋友都在玩。这样穿过来，穿过去哈。OK， 好的，来，弹射器都有了吗？谁还没有？折起来，折起来，它就是一个飞行纸杯啊。哦，抓住线头，反时针方向拉紧，第一圈绕住你的橡皮筋。卫生竹杯绑上橡皮筋当成发射器，两个纸杯背对背用胶带粘在一起。会飞行的纸杯可不只是科学玩具，这个一般大人在玩的。对啊，对，因为那个世界有办比赛飞行，对，你在网络上去查飞行纸杯，哎，但是大人在玩的。这个做我们等一下要短陀螺的绳子，底下那个这个是气嘴，气嘴我们有一个气嘴套哈。哦，那就是一个气体陀螺，好不好？哦，好不好玩？哦，好不好玩哈？那这个还可以叠好几层，一个叠一个，一个叠一个。花费不超过50元铜板的气体陀螺，让放暑假的小朋友看得目不转睛。这些和飞行相关的 DIY 科普玩具，都是热爱航空、来自花莲的老师王邦正带给小朋友的礼物。他是利用飞行的原理，利用旋转产生升力，而且是反向。反向转产生升力，然后也完全跟那个飞行的原理是一样的。可不可以飞更远？应该可以。今年在这个科学玩具创意好好玩的部分呢，那是我们第一年规划。那我们这一次也特别邀请了我们花莲的两位老师，一个是回廊王科学网的一个王邦正王老师，还有玲珑国小的马丽环马老师啊，来给我们这个教授所谓的这个传统童玩还有科学玩具的一个夏令营。纸杯不但能飞，大人小朋友其实还可以想一想怎么让纸杯能够转弯。记者赖永成，台东市报道。